在金公公这里的高丽大厦来兄正嘛，地铁站正嘛的朝南的一个很静止的物业管理非常好的一个房子啊，这房子真的物业管理挺好的，看吧，挺不错的房子，走廊也是这样的，哇，房子挺不错，朝南呀，灯也很好，这房呀。书桌、书架都很好呀，还有一个那个看一下，衣柜也挺好呀，衣柜是吧？然后这里厨房、锤子、冰箱都挺好。鞋柜那么大的鞋柜，卫生间里面看一下，哇，卫生间里挺高档的卫生间的，非常高档的卫生间。